好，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Mike大叔哦。这间美华大肠圈在永和已经开业了一个多月了哦。好，那我拍摄影片时候有一个网友称阿迪哦，希望我对老板有一些这个业务上的采访哦，就他们店家中就多一点的介绍。好，那今天我们就来做一个美食的报道。好，老板你好，嘿，你好，哎，好，那就是我们那网友嘛，他对你有些提问。好，那第一个他想问说，就是请问您创业的甘苦谈？其实自己当老板之后才发现，就是做老板是很辛苦，因为我们的东西都是使用真材实料，所以准备时间起来会非常的长。对，一天我可能到现在目前为止，我每天工作都是十多小时以上。那我初期的第一间摊位，我是在中仑市场美食街。那当初的时候，我是在早上做电子业，晚上的时候再去摆摊，就是两间工作，到现在已经两年多，是非常的劳累，非常辛苦。好，那他第二个问说，就是母子一起创业的话，是否感情更好？当然是说每天都一起做事，一起见面，然后相处时间很长，所以说我们的感情当然会越来越好。但是中间有一些工作理念上的不同，在需要去调整。就好像说，正常公司企业都不希望说母子在同一间公司，其实我们就是这样的状况。很容易起争执，但是她又是我妈妈。那但是我们把争执解决之后，就是家和万事兴，事情都可以一直解决的话，我们就会越来越好。所以说，其实我觉得这也是不错的。好，谢谢。那第三个问说，就是请问有提供宅配服务吗？这个大肠圈？目前的话，我们的量准备的量，因为大肠圈这个东西是一个50年的手艺，它费时、费工、费人力。然后我们现在的量是够应付说提供我们现场零售的客人。那我们目前要宅配的话，也是说少数了。那我们都是客人直接来现场拿。那未来肯定会有这个规划。那就大家敬请期待。那您可以稍微介绍一下这个手工大肠跟一般的大肠圈不同的地方吗？对，其实手工的大肠就跟它就是跟化学肠不一样的地方，就在于说化学肠它可以每一条都做的一样的长一样的宽。那我们的员工的，就是说所谓的手工大肠圈，我们没有办法去用机器取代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每一条都不同长、不同宽，甚至说它会有破洞的部分。那我们没有办法把每一条的宽度、长度做成一样，这就是说我们手工跟化学的差别。然后化学厂它咬起来它的弹性这部分没有，而且它嚼不烂。那人工的部分它甚至会有点弹牙，而且我们在处理上的话，它会有浓浓的猪油香。那大概差别是这样，口感其实大家一吃就知道，价格更是差18000里。好，那再请问，如果说女顾客想要跟老板合照啊，可能会有定制人形立牌或是大头照吗？有这个可能吗？这个应该还不太可能，还不太可能。我比较低调，然后这应该是我妈妈的朋友开玩笑的。那基本上跟大家拍照都很乐意，但是我不会去做这种什么人形立牌的东西。好，谢谢。那最后想要跟支持的顾客想要说的话，有没有什么想要跟顾客说的？其实做好吃的东西给大家吃，大家说好吃，这对我来讲就是最大的鼓励。那也谢谢大家的支持，就是说希望大家如果觉得好吃，那就常常来；如果觉得我的产品有任何的问题的话，随时都可以告诉我，我会尽量去改进。那最重要就是今天就是来到乐华，来到永和，其实也是谢谢大家照顾，可以让我的生意越来越好，这样子。谢谢大家。好，那就谢谢那个小老板的采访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那其他关于小菜的部分，老板您要再做一些介绍吗？小菜部分的强项在哪里？小菜的部分最主要就是说我们的食材都是当天的。那如果我当天没有卖完的部分呢，我几乎是全部都是把它丢掉了。因为我的肉如果是隔天的，甚至说我的猪肺这东西如果是隔天的，它基本上它是没有办法说保持那个鲜味，客人一吃就会觉得说，怎么好像吃到死猪，
的那种感觉。其实我那个是不允许的，特别是我手碰到的东西，那个东西就是当天使用的。所以说基本上我的小菜啊，客人吃到就是不沾酱油他都可以吃的。那这古吉拉能够介绍一下吗？因为好像是国家地理频道前大概上个月还有在做介绍，它这个是基隆的道地小吃。那它主要有分成两种，一种是厚的，一种是薄的。那薄的部分，不管是厚的薄的，它都是用鱼浆做的。那鱼浆它基本上它就是竹轮。那为什么竹轮要吉古拉？是因为它日文翻译就是吉古拉，它就是日文翻译成中文就是黑轮的意思。对，它早期日本有占领过基隆，所以基隆它有一些日本留下的东西就这样留存下来。对，那基本上这次客人每来都会必点的，对，那非常好吃，大家试试看。好，米粉汤的部分有需要再介绍一下吗？它不一样的地方在于，米粉汤最主要是用我们早上用新鲜猪头骨、猪大骨，还有一些我们水边肉去熬出来的，那花了大概4到5个小时。对，然后我们基本上我们的汤就是每天用完就丢掉，每天用完就丢掉，所以说汤都是当天现熬的。嗯，当然说不会很浓厚，但是清淡中带有一种淡淡的猪油香。嗯，我觉得基本上东西新鲜就是好吃。那希望说每天都可以把东西全部都处理掉，所以控制食材非常的重要。嗯哼，好，谢谢。好。好，那各位观众朋友有听到，就是小虎老板他非常的用心哦。那当天食材都是现做哦，那有剩余的都是就直接就报废了哦。然后大肠卷也都是纯手工的哦。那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刚好有人买哦。好，那型男主厨那个詹姆斯有说过哦，那大肠卷如果后面有一个结的话哦，那这个就是人工做的这个大肠哦。好。好，那各位如果说有到永和这个德华夜市旁边永和路一段哦，157号那个美华大肠圈哦，各位就可以来尝尝看小虎老板很用心经营的大肠圈哦，跟很多种小菜哦，都非常的用心而好吃。好，那米大叔今天介绍就到这边哦，那请各位都支持小虎老板。好，那就祝各位有来，就祝各位用餐愉快哦。好，拜拜。